时候也会有莫名的孤独，当男人为了家迷失了归途，却成为女人最沉重的包袱。做个好的男人真的很辛苦，从南闯北只为家人的幸福，强颜欢笑做个大丈夫，却把爱愁留在灵魂最深处。做个成功男人更不能糊涂，身经百战只为不能够服输，别以为我不会哭，只因我不想辜负，只为了能追上你爱情的脚步。总有人问我怎么训的肉球，首先你得有他最爱吃的食物鸡蛋黄。这话说的没毛病。没毛病就干活，哪个是大碗啊？那你再告诉我们哪个是小碗，用手指指。果然有蛋黄就没毛病，马上奖励他。老头子，这时候你这招儿行。闭嘴吧，然后把盆调换一下啊，我们继续啊。问哪个是小碗，小碗回答我们指指来。老头，你糊弄狗呢，蛋黄都没了我指个屁呀、啊、这年头谁干活不要点工钱呢？龙肉球，你给我记住了啊！你知道有一种，你来睡觉来了，球宝。牵动着你的身体。球球，爸爸得了鼻炎，不能在楼里睡了，以后你就在柜子上睡，你能听懂吗？就在那一刻，世界安静了，你不是我的朋友，你是另一个我。海底魔力转圈圈，想你想到心花怒放，黑夜白天。一点了还睡呀？起床了来，没睡醒啊？你这熊样，快接着睡吧，接着睡吧，拜拜，睡吧。老小起床了，收拾收拾，咱们准备溜溜。解完毛你还不走，你要赖这儿啊？老头，咱来一趟也不容易，你给咱定一袋零食呗，小袋的就走，行不行？行个屁，你给我放回去，7块钱一袋多贵呀、啊、气就是气，你要气死我。也对啊，那咱来个大袋的吧，这个18 18 18，就是要发要发，这回可以了吧？服了，拿着吧。好嘞，走嘞。俩解释一下子来，这是谁的杰作？谁的杰作？那还用问吗？肯定是大蛋，我都2岁半了，还能在家随地大小便呢，反正跟我没关系。那你跑啥呀？谁跑了？我怕你俩打起来崩我身上血。秋啊，这也太难了，天天排段子也没内容啊。这今天你自己排吧，我找不着内容，你自己排。那滑板没用，比你滑的好的狗有都是，那啥用啊？没用，你再想想别的招吧，你再想想别的。
看有没有别的那种。那都排过了，那再说了，那再砸的电视都废了，房东不找你啊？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行，你是真难伺候，非得逼狗说话呀，我还不伺候那个爷了呢。我这盆洗脚水就那么好玩吗？我这些东西就那么害你眼呢？你疯了，垃圾桶招你惹你了？你除了翻垃圾桶你还他妈会干点啥呀你啊？啊，龙肉球，今天要敢把我新买的充电器咬坏哦，你给我记住了哦，听着没？你要干啥呀你啊？你是不是出门忘吃药了啊？大球子，今天你要再敢给我扔，你再霍霍，不行了，今天拖鞋呢，拖鞋呢，我必须得让你知道知道谁是爹啊！不是你往那一杵，这屋造这个死样子，随便认个错就完事了呗。老头睡没？给咱弄点零食吃呗，这两天可落馋蒙圈了。忍着点吧，讨好也没用，大半夜吃一肚肉咋睡觉？跟你好说好商量不行是吧？为啥不给我吃？大姑给我买的，你花一分钱了？今天你要不给我吃，我就在这坐一宿，看谁能熬过谁，谁也别想睡觉。吃吧吃吧，吃死你，以后有啥事儿都别想求我。别闹老头，就你那智商能求着你啥呀？是不是看完段子没点红心？我就知道你忘了，麻烦你给我补上。老头，我能问你个事儿吗？可以啊。如果有一天你有女朋友了，还会让我们在床上睡吗？你觉得呢？那我们就要在床上睡呢。那我当然是起锅烧油给你们送狗肉馆了。我靠，你这爹也太重色轻友了。回来别跑啊。龙肉球，这不还没到那天呢吗？你这是要干啥？老头子你别理我，我想在笼子里静静。快出来，你没睡过笼子，怕你不适应。你快拉倒吧，等适应了老子上餐桌了。哥，你别关门呐，我怎么办？老弟呀、啊，非常时期哥也顾不上你了。我该怎么办？我好像迷路了。我死了啊！老头子别闹啊，快起来起来啊，起来呀、啊、别闹别闹，停呀停呀，老弟啊别睡了，老头都挂了你还睡呀，快停呀停呀，松狮这狗气是大哦，老头子挂了他还睡呢。老头子你可别怪肉球我不地道啊，我还年轻我得活命呢，还有点存货没有啊？兜里就20啊，这些没开支吧？你个死狗，钱放下。咋的呀老头子，扎心了？等着死出要大师啊？再说了你都死了要钱啥用啊？干啥呢龙肉球？干啥咋的，我火了不得练习签名啊？涨两个粉我让你给我装。哎呦去，打我连环炮是吧？我可是狗中的王者网红，怎么了？再和我装老子炖了你。你还敢炖我？哼，那我还是先躲躲了，惹不起你。这是我花大价钱买回来的机械狗啊，只要你说出正确口令，它有20多种操作，不过就是外表制作有点瑕疵，鼻子掉漆，而且还龅牙。你输入的口令正确，已启动拆家模式。哎呦我的妈！龙肉球，求你个事儿啊，你去把钱包帮我拿来去。看，让你干点活你就这样，困了？不是我让你拿的，是你家粉丝让你拿的。这招是真好使啊！去把袜子拿来去，你家粉丝说了，袜子给我拿来，给你点赞。你拿错了，我这是白鞋，你去拿白袜子去。咋的啊？我说话没你家粉丝好使呗？你拿不拿？
球板，你不敢上啊？奶奶自己在上面呢，她要摔倒了，谁来保护她呀？加油！迎着风向前冲，我要做我自己的英雄，忍着泪，忍着痛。嗯？滚！你是不是睡不着啊？我袜子昨天掉床头柜了，你去帮我捡回来去，锻炼锻炼就睡着了，去吧。没有啊，你再好好找找。你看，我就说在床头柜里嘛，昨天我就记着，就好像就是掉那里了，你知道吗？你看，是不是生命在于运动？累了吧？这回得睡得老香了，睡吧。老头子，能不能开会空调？俺俩都热成狗了，四十来度就拿风扇对付俺俩。开什么开？你交电费啊？老弟啊，你先挺一会儿啊，你看哥怎么收拾的。不开是吧？不开咱们就都热着。来吧，我让你抠门，抠门咱们就都热着。抠门吧，来，空调去，空调去，空调我守着。你别开啊，你别开。哎，我就服你啊，就服你，开开开，服了。